现在六点十分，咱们现在在三亚，然后今天不是来啊海南的电影节嘛，然后我们晚上有表演，现在六点，好困啊，因为天还没亮，所以咱们今天有一个任务，走。太大的枕头。大海，咱们来到大海了。这个是米卡。Let's go。我都不知道太阳是从这边出来吗？但是感觉这个时间很浪漫呢。那也很冷，咱们铺了个，真的很爽。啊！你和啊，米卡的，米卡的朋友，真的很好看。冷，看到了吗？现在海就是我的反光板。真的很舒服。咱们走，走去医院的地方。早安，快起来了。咱们来画一个小雪哦，我也不知道我是能让你们看得出来吗？有的，看到吗？